这是首部由我国导演执导、马来西亚皇家空军参演的超级大片。影片不仅得到了该国军方的鼎力支持，故事还全部取材于真实战例。故事发生在内战时期的拿布里，马来西亚空军特种小队的运输机在护送维和人员撤离战区时，突然遭到了南拿布里武装分子的袭击。 即使飞行员经验丰富，操作得当，却仍然难以逃脱被击中的命运。机舱内的特种队员迅速背上伞包，组织人员准备跳伞逃生。然而地面上的武装分子却并不打算就这么放过他们，直接扛起导弹，又是一发。就在导弹即将命中飞机的瞬间，队员们迅速携带武器装备，纵身一跃跳出了飞机。而两名飞行员只能无奈地对视一眼，然后便与运输机一起化为灰烬。 武装分子头目见状，当即命令手下展开搜捕，是要将跳伞逃生的特种小队赶尽杀绝。与此同时，安全着陆的特种队员已经集结完毕。不过，面对武装分子的疯狂追杀，他们必须先寻回自己的武器以及遇袭证物运输机的黑匣子，然后再返回机场等待救援。然而，当他们来到武器降落点，特种队员刚拿出一把手枪时，一名手持 AK 的男孩就突然冒出来。就在双方持枪对峙的紧张时刻，圣母星泛滥的女医生却突然起身，出言阻止队员射杀男孩，而男孩则趁机冲入丛林溜之大吉。这也给小队后续的行动埋下了巨大隐患。但事已至此，他们除了加快行动速度，别无选择。与此同时，马来西亚空军总部得知运输机被击落，指挥官当即下令要不惜一切代价营救幸存者，并让苏-30战机立刻进入战备状态，随时准备介入救援行动。特种小队好不容易抵达坠机地点。 却发现武装分子已抢先一步到达，队员们只能匍匐前行，悄悄接近，准备突袭山顶的这伙敌人。不料却被维和人员的闹钟暴露行踪，队员们也只能硬着头皮发动攻击。然而他们刚消灭山顶的敌人，就遭到了漏网之鱼的炸弹袭击。好在没有出现人员伤亡，后方队员见状当即连开两枪，成功击毙了偷袭的武装分子。 这才彻底清除了山顶的敌人，并顺利找到了运输机的黑匣子。随后，众人换上武装分子的衣服，开着他们的皮卡车直奔机场而去。但特种小队要想回到机场，就必须穿过武装分子的民兵营。看着武装分子对待敌人的残忍手段，队员们不自觉地握紧了手中的枪，只想快点离开这个鬼地方。然而，他们刚进入营区，就被蜂拥而至的平民拦住了去路，不断向他们索要食物。可就在队员们不知所措时， 突然响起的枪声瞬间驱散了这些平民。不料队员们刚要开车离开营地，却又被之前放走的男孩认了出来。一众武装分子当即火力全开，一时间打得队员们措手不及。拉开一段距离后，特种小队立刻开始持枪还击。马来西亚空军运输机任务途中，突遭那布里武装分子导弹袭击，机上的空军特种小队和维和人员紧急跳伞，成功脱险。 然而运输机因受损严重，最终坠毁在奈布里境内。死里逃生的特种小队陷入了武装分子的疯狂追杀，队员们一边驾车撤退，一边与敌人展开激战。看到武装分子企图发射火箭弹，他们迅速举枪将其击毙。特种小队刚刚甩掉身后的敌人，就发现维和人员中的女医生因颈部重大而不幸身亡。队员们来不及悲伤，迅速驾车继续前行。抵达安全地带后，他们立刻联络空军总部请求支援，但却迟迟没有得到回应。 无奈之下，他们只能将女医生埋在一棵树下，然后马不停蹄地向机场方向进发。与此同时，沿路追杀而来的武装分子直接血洗了特种小队经过的民兵营，就连之前他们遇到的男孩也未能幸免。随后，他们便再次驱车追了上来。为了不给敌人留下追踪线索，特种小队只得沿着河道谨慎前行。而熟悉地形的武装分子则越追越近。当小队行至一座山坡时，对手的尖兵突然发出危险警报，队员们立刻进入战斗模式。这时，他们才发现自己已经闯进了雷区。就在队员们商量对策的时候，前方突然传来几声女孩 的呼救，光头队员看到雷区中的女孩后，瞬间情绪失控。不顾队友的阻拦，径直冲进雷区救人。结果刚一靠近女孩，光头就被炸飞了。爆炸声随即惊动了身后的武装分子，而光头之所以如此冲动，是因他的女儿也在战火中被炸身亡，这才酿成了如今的悲剧。队员们草草安葬完光头后，继续向机场方向前进。然而，当他们爬上山顶后，才发现前方是一片炮火连天的交战区。这下可麻烦了，前面是激烈的战场，后面还有武装分子的疯狂追杀。经过一番商议，他们决定穿过山中隧道前往机场。 与此同时，马来空军也制定了详细的救援计划，直接动用大型军用运输机，将几架武装直升机和一支特种部队运送到奈布里前线基地待命，同时调用军事卫星搜索被困人员。一旦发现特种小队的踪迹，他们就会立刻展开救援。
夜幕降临时，特种小队终于来到了隧道入口。尖兵确认安全过后，小队一行人随即进入隧道，小心翼翼地朝机场方向进发。然而屋漏偏逢连夜雨，特种小队还没走出多远，便听到房间内传出女人的惨叫。他们刚停下脚步准备一探究竟，身后的武装分子就摸了上来，二话不说就丢来了一枚手榴弹。队员们迅速冲入两边的房间躲避，并第一时间清除了屋内的武装分子。外面的队员迅速开枪逼退追兵，随即带着伤员继续撤离。然而他们却再次撞进了敌人的怀里，双方随即展开激烈飙火。虽然特种小队的战术素养极高，但身处隧道根本无法施展，再加上对方人数火力上的优势，导致他们不断受伤减压。万分危急时刻，队员们果断开枪打爆电源，隧道内随即陷入一片黑暗。小队借助夜视装备瞬间扭转战局，杀得一众武装分子鬼哭狼嚎，很快便肃清了隧道中的武装分子。队员们强忍着伤痛继续前行。特种小队好不容易来到隧道出口，却发现机场已经被武装分子占领。他们再次联络空军总部，却还是没有任何回应。然而就在众人陷入绝望之时，一名队员突然发现了墙壁上的地图，并在上面找到了一处新的出口。与此同时，马来西亚空军总部也通过卫星图像发现了特种小队的踪迹，指挥官当即宣布救援行动立刻展开。这是马来西亚皇家空军发起的一场代号为犀鸟的空地协同救援行动。苏30战机轰鸣着驶出机库，迅速驶离跑道腾空而起，紧接着两架大黄蜂战机如箭般依次升空。与此同时，那布里的前进基地中，一支全副武装的快反部队迅速登上美洲狮重型武装直升机，风驰电掣般的赶往预定作战区域。马来西亚空军倾尽全力，只为营救深陷战区的特种小队，而此时他们才刚摆脱敌人的追杀。幸运的是，隧道出口恰好在信号范围内，小队立即向总部报告位置，预警巡逻机迅速将信息传回。总部果断命令特种小队前往1公里外的撤离点等待救援，同时通知滞空待命的苏30战机立刻向敌人防空阵地发动突袭。苏30战机当即一个俯冲，迅速锁定山谷中的防空阵地，果断发射了两枚空地导弹，瞬间将敌人的防空阵地化为废墟，彻底清除了来自地面的威胁，为快速反应部队开辟了救援通道。总部立刻通知快反部队前往预定撤离点接应特种小队。然而就在特种小队转移途中，却突然被总部告知大批武装分子正在逼近，建议他们撤往第二撤离点。眼看武装分子越来越近，他们也只能听从总部的建议，掉头前往第二撤离点。但他们还没跑出多远，队长就被敌人一枪打中小腿，队员们只能就地寻找掩体，建立防线，伺机而动。紧接着敌人的狙击手频频开枪，将小队压制在原地寸步难行。眼看大批武装分子直冲他们而来，行动不便的队长当即决定自己留下来拖住敌人，掩护其余队员继续完成任务。队员们当即丢出烟雾弹阻挡敌军视线，然后交替掩护向后撤去。待到队员们全部安全撤离，队长立刻联络滞空待命的苏30战机，请求战机火力覆盖他所在的山坡。总部指挥官虽有万般不舍，但权衡利弊后还是同意了他的请求。队长随即打开激光指示器，引导战机实施攻击。战机飞行员含泪按下发射按钮，投下一枚威力强劲的极速炸弹。随着延时引信的结束，数十枚子母炸弹瞬间解体，如天女散花般砸向地面，剧烈的爆炸顿时覆盖了整个山坡。苏30飞行员刚欲返航，一架米格29战机便从后方杀出，死死咬住了苏30战机的尾巴。一场惊心动魄的空中激战随即打响，地面上的武装分子趁机扛起导弹，准备偷袭空中的苏30。多亏特种小队及时出现将其击毙，但他们却被追来的武装分子堵在了原地苦苦支撑，而空中的米格29仍旧穷追不舍。苏30见状迅速拉升高度，并辅以蛇形机动规避锁定。紧接着苏30直接一个横滚机动，试图反咬身后的米格战机，但却未能如愿以偿，反而还被敌机成功锁定。苏30当即切换超机动模式予以反制。就在他们命中米格29的瞬间，对方同时发射了一枚空空导弹，直奔苏30战机而来。飞行员见状当即操纵战机垂直跃升，同时发射数枚干扰弹，准备拼死一搏。战机跃升产生的巨大过载直接导致飞行员缺氧昏厥，苏30战机随即失控坠落。万分危急时刻，飞行员凭借超人的身体素质及时清醒，重新掌握了战机的操控权，这才避免悲剧的发生。与此同时，特种小队这边借助手雷的掩护，快速朝着第二撤离点退去。然而蜂拥而来的武装分子却丝毫不给他们任何逃跑的机会，直接架起数门重型迫击炮，朝着特种小队一行人疯狂输出。就在队员们命悬一线之际，两架大黄蜂战机急速掠过敌军头顶，产生的阴障致使敌人短暂失去战力。接着两架战机迅速返场，朝着密林边缘的敌人就是一阵扫射。掩护快反部队的重型直升机进场，紧接着大批快反部队士兵迅速展开队形，朝着被困的特种小队围了上来。马来西亚空军的空地联合打击，揍得一众武装分子连连后退，最终在快反部队的掩护下，特种小队成功登上了回国的飞机。